这个男子身份神秘，出手阔绰，武艺不凡，言辞举动间显得嬉笑无形，就连同伴黑鹰也不知道他的身份。可当黑鹰追问他的过往时，他又露出了极为犀利的眼色，甚至让黑鹰都瞬间变了脸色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一切还要从一个臭名昭著的帮派说起。这个帮派名叫铁船帮，是个专门干杀人越货无本买卖的帮派。帮主名叫岳西红，为人冷血无情，他专门培养了一群孩子作为他的杀人工具。他的训练方式极为严苛，为了磨灭孩子天性中的善良，一旦孩子们彼此露出善意，就会遭到其严厉的惩罚。孩子们也往往因承受不住逐渐减少。10年过去了，曾经的孩子们如今只剩下了13人，号称冷血13鹰，专替岳西红杀人放火，黑鹰便是其中一员。本来他身为13鹰之一，备受岳西红信任，风光无限，可现在却独身一人，身形憔悴，甚至一不小心跌下了马背，生命垂危。是什么原因让他落入了这般田地呢？原来这天岳西红召集13鹰，他收到一个消息，数家镖局准备联合送一趟镖，其中金银财宝无数，价值连城。召集13鹰就是想让他们为自己抢过来。众人一同发誓要将财宝夺来献给岳西红。夜幕降临，13鹰轻易地解决了外层的护卫，趁众人松懈时大杀四方，同时用滑索运送抢来的财宝。正在其余众鹰忙着运送财宝时，却发现黑鹰还在与镖局众人苦战。黑鹰让众鹰先走，自己则单独留下面对镖局的高手。几番争斗下，黑鹰不敌受伤，慌乱中踢飞对手，翻墙逃离。黑鹰逃到一片树林，却因失血过多昏在了树下。昏迷前将自己的身份令牌埋在了树根，醒来时却已经换了一套衣服。眼前是一片小桥流水人家的景象，原来他是被附近的农户给救了。这家人显得其乐融融，让黑鹰体会到了从未有过的温暖。黑鹰在这家人影响下开始反思自己的过去，想起了自己身为人的良知。2个月后，黑鹰养好了伤，回到了铁船帮。岳西红笑脸相迎，一副和善慈爱的模样。突然，岳西红脸色大变，眼神阴厉，发现黑鹰胸前已经没有了身份令牌。原来是黑鹰在大树下找回了自己的令牌，正要戴上时，却突然回想起农户家中风姑娘对自己说的话，告诉他不可以再行凶作恶。黑鹰听后也就没有再戴上象征着邪恶的令牌。可这也让岳西红大为震怒，让其他13鹰痛打了黑鹰一顿，并让黑鹰跟随几个兄弟去替他除掉一位旧敌来赎罪。黑鹰不敢不从，跟随另外4人来到一处山谷，山谷中的人家正是黑鹰曾经养伤的地方。黑鹰急忙拦住4人，言称一定是搞错了。谁知其中一人一口咬定这户人家就是岳西红的旧敌所在。黑鹰苦劝也没能拦住众人，13鹰老大认定农户大哥就是目标人物。黑鹰还想劝阻，不成想农户大哥直接承认了身份，战斗一触即发。黑鹰还想尽力阻拦，但他只有1人，还是没能拦住众兄弟。13鹰执行任务，一向赶尽杀绝，最终农户大哥被其他3鹰杀死。黑鹰心有好感的凤姑娘也惨死在自己面前。经此一事后，黑鹰心生反意，叛逃出了铁船帮，独自一人来到了荒漠。濒临死亡之时，一位白衣男子救回了黑鹰。突然，黑鹰出其不意袭击了白衣男子，抢走了他的干粮和马匹，扬长而去。白衣男子只好牵着黑鹰的马一路前进。在夜晚来临时，终于找到了一间破屋。没想到黑鹰从破屋中走出，男子怒斥黑鹰恩将仇报，而黑鹰之所以做出这种事，是因为怀疑男子是官府的捕快。但白衣男子没有理会，走进破屋点燃了火把。黑鹰怕引来追兵，命令男子灭掉火把。白衣男子还是嬉笑拒绝，两人甚至为此打了起来。最终男子还是留下了一小团火焰，黑鹰也只好无奈同意，心中却更加好奇男子的身份。第2天，日出东山，一片祥和，大道上却出现了几匹奔腾的骏马，马蹄声惊醒了2人。黑鹰起身出门迎敌，屋外的却是13鹰中的2鹰，还有1个人去了哪里呢？原来最后1人上了屋顶，想用流星锤偷袭黑鹰，却被黑鹰侧身躲过，另外2鹰也加入战圈。白衣男子则接手了与流星锤的战斗，一番刀光剑影后，黑鹰解决了2鹰，白衣男子也轻松击败了对手。
战斗结束后，黑鹰再次劝白衣男子离开，男子还是一脸无所谓，并表示还要与黑鹰并肩作战。此时13鹰中又有4鹰追了上来，白衣男子用计分开了4人，与黑鹰各自在不同的环境对战2个人，黑鹰1人对战2人，依然不落下风。两鹰见此，顺势将黑鹰引入附近的树林。黑鹰的3节棍法大开大合，在树林中却受到了极大的限制，3节棍更是挂在了树上。正在两鹰得意洋洋时，黑鹰将3节棍从中断开，轻易地击败了对手。另一边，白衣男子见无法拿下两鹰，就解开了手臂上的布条，露出了一对臂甲，又从鞋底取出了一支短刃。两鹰瞬间就明白了男子的身份，正是袖里双刀卓一帆。取出武器的卓一帆战斗力大增，简简单单就解决了对手。黑鹰见两鹰已死，向卓一帆询问，卓一帆却随口搪塞了黑鹰。夜晚明月高悬，卓一帆对月吟诗，此时的他再没有平时嬉笑无形的模样。黑鹰向他询问，卓一帆目光如炬，言称自己身负血海深仇。黑鹰见此也吐露心声，他的愿望除了灭掉铁船帮，还想要找到一个人，言称自己欠了对方一笔血债，希望最后可以死在那人手中。卓一帆听后笑了，表示自己一定会帮助黑鹰完成心愿。2人来到一处客栈，卓一帆放下几块银子，并让老板和店小二脱掉衣服离开，自己与黑鹰则扮成了店小二。不一会儿，又有3鹰赶来，卓一帆笑脸相迎，让3鹰放松了警惕，与黑鹰用计先除掉了其中1人。随后正面对抗剩余2鹰，各自对付1人。黑鹰率先解决了对手后，又与卓一帆一同对付最后1人。最后1鹰妄想逃脱，也被卓一帆一刀解决。2人一番商议后，觉得这样逃下去也不是办法，还不如一同回去直捣黄龙。2人杀回了铁船帮，与帮内的小喽啰们交起了手。期间，卓一帆再次使出袖里双刀，岳西红立刻就认出了他，说出了他的身份。一旁的黑鹰大吃一惊，原来卓一帆就是他要找的仇人。在一次任务中，岳西红带着13鹰灭掉了卓一红的妻子全家，甚至逼迫黑鹰亲手杀死了卓一帆的妻子。黑鹰万万没有想到，自己竟然与仇人一路走过。卓一帆却表示，他们要先一起除掉共同的敌人岳西红。黑鹰点头同意，两人终于开始同仇敌忾，并解决掉了13鹰中的最后2鹰。岳西红见此，决定亲自上阵，他的手上装了一对铁鹰爪，与2人斗了起来。岳西红不愧是一方帮主，2人同上也没能占到多少便宜。可岳西红毕竟年事已高，不一会儿就被2人打得狼狈不堪。岳西红不愧是老阴火，见打不赢2人，就开始挑拨离间，以名利诱惑黑鹰，又打起了感情牌。黑鹰没能挡住诱惑，转脸就攻向了卓一帆，甚至一度占据了上风。见此，岳西红得意洋洋地偷袭卓一帆。僵持之下，岳西红招呼黑鹰帮忙解决掉卓一帆，黑鹰却与卓一帆联手，一起杀掉了岳西红。原来黑鹰只是将计就计，只为最稳妥地除掉岳西红。见仇人已死，黑鹰请求卓一帆杀掉自己，卓一帆却说自己已经大仇得报，准备放过黑鹰。黑鹰假装攻击卓一帆，借势让他杀死了自己，终于偿还了自身所有的冤孽。冷血13鹰是邵氏武侠片中的上佳之作，由狄龙、古风等主演，全剧情节紧凑，打斗画面精彩，完美表现了一个冷血无情的杀手转变为快意恩仇侠客的全部过程。对此，您对这部电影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